我喜欢黄色，他喜欢紫色。我喜欢吃面条，他喜欢吃米饭。我喜欢喝汽水，他喜欢喝牛奶。我喜欢小狗，他喜欢小兔子。我喜欢穿短裤，他喜欢穿长裤。我喜欢画画，他喜欢唱歌。我喜欢踢足球，他喜欢打篮球。但是我喜欢圆圆，圆圆也喜欢我。